知了，治愈阅读无聊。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天外读书咖，我是马一文。今天啊，咱们的主播呢跟媳妇儿拔草去了，所以我来给大家代播一期。大家不要看我长得不够一鸣惊人哈，其实呢，我腹有诗书气自华，人美心善有文化。啥？脸太大？我这叫有辨识度好吗？我不是集美貌与智慧于一身的 Papi 酱，我就是我，静若处子，动如癫痫，装得了高冷，搞得定温婉贤良，但进不了厨房的 Evan Rabbit。好了啊，话不多说，想了解我的，回头咱们私聊。现在咱们进入正题。或许我们每个人的童年都离不开一样东西，那就是童话。不管是睡前我们在父母怀里听到的，还是长大一点之后有了阅读能力，对着汉语拼音，对着插图，吮吸着手指所读到的。那些关于王子与公主、关于动物跟精灵的美好回忆，都是我们内心深处最安稳而甜蜜的存在。但是，我们是不是忽略了什么？孩子的视角太过于单纯，我们只能看到我们想看到，或者说我们能看到的简单跟美好，但那些美好背后的苦涩，却是我们读不到的。那么，如今长大后的我们，如果重读童话，会否有不一样的感觉呢？这也就是今天我要跟大家说的。我认为童话并不是写给孩子的，因为孩子读不懂背后的深意。只有经历了磨难和沧桑的成年人，才能够读得懂童话。因此，今天我给大家分享的这本书，是一部著名的童话选集，就是这本王尔德所著的《夜莺与玫瑰》。这部著名的经典童话选集一共收录了《夜莺与玫瑰》《幸福王子》《巨人的花园》《忠实的朋友》《驰名的火箭》《星孩》等7部脍炙人口的经典作品，由民国时期著名的才女林徽因翻译而成。大家也可以看到，这本书不论是作者还是译者，都是非常豪华的阵容。那么谈到奥斯卡·王尔德，官方给的解释是，他是继莎士比亚之后英国最伟大的语言学家，也被称为唯美主义在世间行走的代言人。当然了，这个唯美主义比起处女座来，真的是有过之而无不及。在这里不是要黑处女座哦，不过我相信我一提处女座，大家都能懂我的意思。谈到王尔德这个人的性格呢，他一向以毒舌著称，就是比较潇洒幽默、放荡不羁。他比较爱开玩笑，这个呢直接表现在他的作品当中，就是他喜欢塑造一个一个因为挚爱而变得至美的形象，可是这个形象最后的结局都不是那么的美好。比如说这本书中一再被谈论和研究的故事《夜莺与玫瑰》，相信看过这个故事的人大家都知道，这个讲的呢是一只小夜莺，为了让自己心爱的青年学生不再那么的悲伤求得一株红玫瑰去追求自己心爱的姑娘，于是他不惜牺牲自己的生命，在黑夜里用尖刺贯穿自己的胸膛，以整夜的歌声和心头血滋养了一株红玫瑰，献给了青年。但这个青年学生所追求的姑娘是一个贪慕虚荣的人，他最终没有接受这株可以称之为是世界上最珍贵的玫瑰。青年学生备受打击，于是扔掉了这株玫瑰，重返学业。让人唏嘘的是，这株玫瑰最终的结局是被车轮一碾而过，面目全非。读到这里，大家也就能够知道，王尔德所写的童话并不如那么美好。他不再去重复那些王子跟公主如何幸福地生活了100年，不再去表达那些善有善报、恶有恶报的愿景。他只是用一种很淡然、很超脱的口吻去讲述一个又一个的悲剧，因此这本书的风格被定义为了黑童话。其实这也是世界的本来面目，你以为的深情，可能只是别人口里的一句谈资；你以为你所受的苦难，可能也就是不值一提吧；而你以为你对朋友的真诚，或许只是为了满足你的私欲而已。种种归根结底一句话，世界其实并没有那么的美好，但是呢，也不见得没有美好发生。毕竟王尔德先生不是把所有的故事结局都写得那么的悲惨。比如那个巨人的花园当中的巨人，最后呢是上到了天堂。在这里呢，我们也能够知道，王尔德先生用一种并不完美的方式、并不完美的童话去表达他自己近乎处女座般疯狂的对于完美的纯粹的追求。它反映了现实当中存在的种种矛盾和悖论，因此对我们来说是很有借鉴意义的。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这本书的译者林徽因。
被胡适誉为一大才女的林徽因呢，一直都对王尔德的童话情有独钟。在她照顾爱人梁思成住院期间，她翻译了这部被誉为比生命更可爱的童话，以此来表达她对爱情的忠贞。她的文字非常的优美，富有灵气，能够很好的还原王尔德的语言魅力。她也由此成为了继周作人和穆慕天之后的第3位向国人介绍王尔德作品的中国作家。而这本书的插图呢，大家也可以看一下，我给大家简单的翻一下。大家应该也可以看到，这本书的插图呢非常的精致活泼，意境深远。它是由19世纪末20世纪初期英国出版黄金时代的插图大师查尔斯·罗宾逊于1913年绘制。他呢是为王尔德童话最早绘图的画家之一，他也曾经为《1001夜》、格林童话等其他世界级经典绘图。如同童话没有一个完美的结局，生命也是如此。生命并不完美，但是这并不能够阻止我们去爱和感受生命的每一分钟。如果你有时间，请你翻开这本《夜莺与玫瑰》，带着左心房的童真和右心室的沉重，去找你自己的故事。知了治愈阅读无聊，我们下期再会。童话，我认为它是连接过去跟未来的一个东西，它既能够让我们发掘我们内心的纯真，同时因为我们也经历了一些事情，通过这些事情我们也能够了解到童话背后的东西。虽然我长得不够一鸣惊人，但我腹有诗书气自华，人美心善有文化，希望大家能够支持我。我是天津外国语大学的马一文。